虽然我甲佳美还阁少年，啊，不过阮处理感情这方面比你想的阁较成熟，你烦恼的代志绝对袂发生。我唔管，非得吴佳美若是继续留伫公司，我就是袂放心。哎，若唔肯，你就要变石头咯。我阁继续苛刻伊，假使若坚持无要离开，那安尼我就是去找尤云美，叫家己的查某囝带倒去。妈，你安尼我是要安怎对得起佳美？伊是无辜的呢。敢讲伊拄着我，就爱失去爱情，还够头路？人拢是爱成长的，环境愈困难，成长愈紧。佳美今麦无需要你的考验。妈，当作是我求你，给佳美一条生路，让伊当继续行下去，好无？不用的。妈，我离开佳美，比我当初放弃音乐搁较痛苦。啊，不过因为你的要求，我就照你的意思去讲去做。今麦我求你，放下佳美无？所以你到今麦。还是无法度放下。你到即马还是逐项代志拢伫咧替伊想。我已经唔知影要安怎弥补佳美，嘛唔知会当替伊做啥。我干那知影出错我是佳美做诶。伊对这个专案足有感情诶，你互伊好好做，以后伊若要创业，也是去别间公司，这拢是足重要诶资料。妈，算我求你好无？志凯。人拢爱向前看，你即摆要看的人应该是天意，毋是吴佳美。相思，若是因遐尔简单就放落，迄就毋是相思啊。我会当控制我家己，莫去找佳美。啊，毋过我无法度控制我家己，莫去想伊。妈，我相信你对爸爸嘛是共款吧。志凯，你是不是还搁在怨我妈妈？还搁在怪妈妈？怪我害你这么痛苦？妈，这是当初我甲佳美做伙的时阵，佳美写给我，要我送给你。内底有一句话，就是多谢你甲我生落来。这句话你不跟我讲过，而且你没跟我讲过，这是为佳美写给你的。就算讲这阵仔发生遐尼啊侪代志，我是同款要甲你讲，多谢你跟我说落来。所以你别怪妈妈。要怨妈妈的。哥把我关起来的时阵，我想足多啊。妈，你嘛甲我讲你的秘密啊。若是讲一定爱伫亲情啊，搁爱情之间做选择，我敢样选择亲情啊？志凯，好教出你愿意体谅妈妈。我已经失去之前对我的信任，我绝对袂用再失去你。妈，我已经想清楚啊，不是我甲佳美无适合，是咱这款的家庭有足多的包袱。佳美遐尔活泼，遐尔爱自由，我若真正爱伊，就爱予伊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卖甲留伫无适合的所在。
听你讲，就表示你总算想通了。我是你公司啊，你在夸奖。吴佳美，你敢袂记得迄个，咱去看人放风吹？会记得。你敢袂记得伊讲话？讲人甲人因为牵挂，才会当愈飞愈远愈快。迄个时阵，你甲我讲，若是有牵挂，你就飞袂顶当啊。其实我足欣赏你诶，会当因为牵挂，愈飞愈远愈远，我煞无法度。我了解，那是无同款世界。就算讲是无同款的世界，那是拄着。人生就亲像这片天，内底的云聚了又散，散了又聚。所以今麦是咧甲我提醒，既然聚散真正常，就无算唔干嘛。其实讲起来，两个人会当相爱是足简单的。啊，不过会当到尾是足困难的。爱情就是无法度把握的。佳美，我做人的时阵。足侪代志，毋是我会当决定。我伫即款的家庭出世，我的人生是注定。啊，毋过我希望你会当自由。其实你免讲，我拢了解。我知影你就了解我。我甲你讲这事，我知影，就算讲以后足侪机会当见面，我嘛无法度讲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从今以后，就算咱两个见面，我嘛要把对方当作是情人。你比我想的更加了解我。人的一生，一旦有一个人就了解家己，是足幸运。我这世人。但有一个了解我的吴佳美，对更高。是什么原因你煞来离开？佳美，你爱家己。虽然讲出错我是很大投资的，但
啊，不过是你的需要。在佗位，甘露放袂记，人讲花开甲遐水。喂，我加油的。你嘛要加油哦！天爷爸爸回来了，林哥绝对袂放弃这个翻身的机会。不管未来安怎，我即马上欢喜的，与其他纷争，跟你拢无关系啊！可以当做你家己想要做的代志。拜拜。拜拜。我甘愿所有的苦拢伫我的身上，愿你一世人平安。酒做伙无一定是伤害，分开也无一定是无情。会当予你自由，我感觉真满足。卡斯人无代志，敢若是受伤，阁用想办法覆盖。万一出人命，警方一直追查到底，到时阵是要安怎？敢会是警察？一警察就是我做的，袂用的，我一定要冷静。喂，季贤。董事长，最后什么代志？你随过来我的办公室。我咧无闲。你这么远从广东走来是要从啥？我若不是有重要代志，我何必打电话叫你过来？你现在想怎？现在连我的办公室你也不进来是吗？我刚才不是跟你说我在无闲，所以现在没想要找我见妈妈。在你反背我之前，我什么拢听你的，结果呢？我得到是啥？姐姐，妈妈从来都无想要牺牲你，而且你今妈妈已经提着护照问题，对吗？我爱的只有恒大董事长这个位置，这个梦想。已经给你亲手毁掉了。所以你怨我妈妈？不对，我恨你。现在在你的目睭内，我已经无资格做你的妈妈，甚至会当给你把指甲抄起来。来威胁我这妈妈是？你讲的拢对。一个人是我上爱、上优秀的孩子。你确实是会当威胁我，啊，不过你即马为会当威胁我。我只有不会感情。
妈安尼做拢受着恨啦。你爸爸失踪这么久啊，伊个恒大要重新选董事长之前，一定爱得到王政府的支持。偏偏伫个这个时阵，天意甲我讲，伊介意人是志凯，甚至甲我讲，假使若真正要联姻，伊干那接受志凯。你甲我讲，我到底是会当安怎做？不管过去，你讲我爱我，我疼惜我。在上重要的时阵，你选择的煞是志凯。还是你甲天意同款，认为志凯比我更加优秀？那不是因为我捡代志变甲无法度选择，我心目中当属天的人选就你。干嘛呢？我们敢骗过你？你是不是有骗我？你心内在在。你是还阁真久长诶，你敢讲一定要放较远诶？就算讲即马董事长诶话题毋是你，啊，毋过并无代表未来一定毋是你诶啊。未来诶代志无人会知影，我看诶是感情。即马王政府倒来啊，伊对我印象足好诶。我看，说靠天意接受我好过，说靠王政府接受志凯。你真正有把握会当让王政府来支持你，不是靠天意说好？我的精力把这个机会杠杠上加。好，妈妈答应你。啊，不过你嘛是爱答应我。可是，若是到后来，代志一点仔拢无法度改变，我希望你会当好好做你的副总，做一个巴掌较大的哥哥，甚至会当搁较早共款，做一个友好。体贴妈妈的好心，感情真是青涩，把志凯送到天爷房间的。要信不信由在。妈妈刚才一句话，我从来都没想要牺牲你。今天你带着变到这样，我也是逼不得已。别再念啊！啊，你安尼一直念，拢袂找到。吼，你安尼哦，无安全哦，我规暝拢睏无好。好啊啦，你是要念到什么时阵呐？啊，你这脚啦，啊你规暝身体要来欠的啦。万一你若是破病，
叔叔都无人照顾呢。我只想要村头赶紧好起来。我嘛想啊，村头人都还袂死咧，你安尼一直念经，你是怪要甲超度？你讲啥呢？我念的是药师禅，是要拜托神明，会当解救村头的病痛，替真好延寿，会当平平安安度过一摆难关。你唔嘛，莫听讲话啊！看你啦，你规规面要哪挡会掉啦？我替你吼暖暖。咩？你这人想去要创啥？我嘛是为着你好啊！人讲哦，心诚则灵，你往生啊念，在生啊念。平常时哦，我着一句阿弥陀佛，善哉善哉。安尼就保庇了。阿瑞，咱到啊啦！啊，你昨暝拢无啥睏，今仔早起吼嘛拢无食。我等下先买物件互你食，好不？天哪！我即阵吼心情真歹咯。阿瑞。新女阿瑞啊，来甲你拜托啦，请你救我可怜的查某囝村头啦，我去拜托啦，拜托的亲命啊！阿瑞，你莫安尼啊，你去好吧，你另外嘛袂做安尼，你安尼哦，身体袂卡你啦。阿瑞啊，啊你是咧做啥啦？刚刚你变咧一路脚头一路跪，你爬去袂哦？阿瑞啊，你脚头有无好？安尼啦，村头看到也唔甘啦。你拢莫甲我阻挡啦，你托我安尼跪入去，我若是无安尼，神明哪会能了解我的心意？我唔惊鬼啦，我过来惊讲我做了无好，神明唔肯去阮家村头。我拜托你，这拢是我欢喜甘愿的。只要来当去阮家村头，你要我做啥拢会用啊，性命啊！拜托你啦，阿瑞姨啊，你莫安尼啦，我都只伊人啊，你好，否则我一天不比。你讲每天不敢甲伊带走啦，你起来啦，有啦，性命。阮家村头以后拢安尼戆滴戆滴，伊敢会晓对别人好？伊敢会家己艰苦？伊嘛袂让别人受到伤害，所以才会常常去互食狗狗。神明啊，你不是常常讲讲戆人有戆好？我一个做阿母的，甲你拜托，拜托你去阮家村头拜托，拜托啊，神明啊！讲有啦，神明，阮家村头哦，虽然有当时啊，拢会对我阴吹阴气，啊，讲话对我白目，啊，我嘛听得感冒，啊，不过你安怎样？你是招有好的呢。伊常常烦恼我无运动，身体无够好。伊就是咧烦恼我的脚头骨袂自然，有当时啊爬楼梯阁会软脚。所以伊拢会买补品给我补，对我一点仔拢袂当算。讲实在，我三个后生无一个当甲伊比，伊上大心啦。虽然阮两个常常无大做伙，伊逐天吼敲电话拢敲几若通。面试我是早起，还是老母在替我操烦？姐妹啊，你的宝贝，你的宝贝，阿姨，咱哥，听到这阿姨一定会无代志的，菩萨拢知影啦，好不好？我拜托你，你起来啦。对啦，人咧讲吼，人若面圆哦，地界都宽，这种人哦，就是老好命。我相信村头一定躲过这关，一定做好命的啦。谁话好命？本来阮老村头啊是好好啦，结果哦，拄到你上衰啦。为着阿苗，搁为着恁查某囝，
付出这么多，甲搭，甲伊心爱的人，还阁无法度通啊怨恨，这有什么好命？我嘛不是跳过伊，其实哦，我嘛知影村头人足好诶，足良心诶，我嘛足感激伊诶啊。感激不是用嘴讲的，清明啊，你有听到？阮村大一世人是足委屈的啦，伊点点啊戆戆，我对每一个拢好，结果伊家己敢有去得到回报？今摆你伊家己一条性命都强强要保袂掉，你讲咩啊？我一个做阿母，甲你拜托，你千万唔通我白头鬃送乌头鬃，安尼无公平，无公平啊！女儿，你卖阁哭好不？你看你安尼哭，咱大家拢对你咧哭呢。讲起来哦，村头姐嘛真正足可怜的啊！啊，我听阮公妹仔咧讲啊，伊着怎个出车祸送去病院的时阵哦。伊又搁咧烦恼叔叔，伊又讲叔叔若是无食着鸡卵糕，惊伊会无欢喜，心情会无好。伊从来拢唔捌想过伊家己。我讲查某囝都是这样讲啦，伊甲叔叔当作干袂输家己亲生查某囝咧疼，同我比家己亲生妈妈搁疼惜伊啊！我真正是不得已。我嘛无啥物，甲家己的查某囝等来别人饲。喵的，你替我讲几句话话啊！我嘛对不起村头，还伊等真久。起来啊！阿瑞，我规晚拢替村头咧念药师茶，性命的保庇啊！安尼好，安尼足好诶，啊有拜有保庇，喵诶！我想要丢一个签啊，我要看神明安怎讲。好，要救就紧救啦！因家吼病房吼，拢规定遐看病时间，莫去耽误着。咦，你莫走。你别走，姨你，姨你别帮我一个人，姨。好意思，阮医生嘛状况安怎？我今日得去看伊啊。哦，伊拄食好才清醒，啊情况唔是真稳定。啊，你去探望时吼，希望你会当控制时间，唔通让病人伤忝哦。好，那咧我今嘛该搭入去啊。啊，尤小姐，因为病人即摆身体吼阁真虚弱，为着要避免发生感染，请你申请防尘衣。好。你拢已经受伤啊，阁唔知要保重，是要互人烦恼死啊！哦，我想要找一个位，才会当好好看着你啊。有啥物好看的？唔着是安尼。规工伫说病房内面，
我唔知影即卖是暗时还是下早啊？算啊几点啊？即卖已经透早10:30啊！我早唔得来啊，伫个外口等到即卖，等下你来看你。啊！你伫外口等几暝哦？安尼，你要先倒去睏吧，先倒去休睏啊！你拢已经倒伫个病院啊，我是要安怎睏下去？啊！是你的腹肚枵未？你有食饭无？你先去食饭啦，唔通枵着哦。我无想要食，你真正足啰嗦的呢。我真无简单才会当你来看你，啊！你一来就要把我赶走。伊不是要赶你走，我是唔甘。我不爱走了，我自己家给你还。我你坐在家，反正我嘛会当好好看你。哦，对了，三男吼，伊还佮恁爸爸、恁妈妈，咧今日替你过生日，还佮有吼五妹佮秀官哦，嘛拢回来安尼，你足久无看到因啊吼。我都甲你讲过啊，已经有朋友替我庆生，你就毋免等我。哪有可能无等你啦？啊，就是爱做伙庆祝生日，啊，大家做伙才足欢喜的啊！啊，而且吼，即个恁妈妈伫咧，你嘛算有一个圆满的生日。生日就生日，我无想要全工搁伫遐过。而且妈妈回来就回来啊，就算伊无回来，我嘛不要紧。虽然嘴安尼讲，不过你心内哦，就爱你妈妈。哪有？还是啊，拢是伊唔好，但出去买一个蛋糕吼，嘛会出代志。啊，你怎么都怪生日？你莫阁讲啊！伊你逐摆拢安尼，是要害我心内袂得过啊？你阁讲，我要生气啊！莫讲莫讲吼，啊！不过你当天爱起哩，甲恁爸爸摕礼物咯。什么礼物？当然嘛是你的生日礼物。你有买礼物给我？啊！不过不是足贵重的啦，只是一条金破链。金破链。我袂爱挂遐，就爽的啦。真正甲恁妈讲的同款，伊就讲吼，你一定袂介意啦。啊，不过我想讲，迄金花链虽然爽懵爽，啊，放伫身躯边吼，放久的就有价值的呢。啊，就互你做做后盖大汉的嫁妆啊，因为我嘛唔知。我该会当等到迄个时阵。你莫后白讲，结什么嫁妆啊？我即马还阁少年，无想要遐尼早就嫁。啊，做时代吼，自从查囝出世的时阵，就开始烦恼伊的嫁妆啊呢。啊，咱当嘛毋是啥物好呀人啊。啊，我就是讲哦，你生日的时阵哦，今年拍一项，啊，今年拍一条金盘嘞。阿妹，你拍金手嘞，阿叔来个金的鱼钩，阿等吼你要嫁人的时阵，就规组啊呢。阿像五妹爸爸，嘛伫要过往进前有替伊生迄乌豆仔酒，迄嘛是要等予伊嫁人的时阵用的。这拢是阮做时代哦，替查囝烦恼准备的啦。好啊。好，李叔，有讲啊，你拄仔手术完，身体足虚的，你莫讲伤侪话。我无代志啊，你看我好好呢，而且快点叔叔吼，足有精神呢。你敢真正无代志？
拄当出事啊，拄才医生讲你的肝脏有损伤啊。哦，那损伤，搁休困几天就无代志啊啦，我得当出院啊。你敢有会记得车祸的过程啊？敢有看到两个人还是车？哎呦娘，迄代志发生了小紧啊！我一发头，车就把我撞落啊！我唔知影到底是啥物状况。警察跟我讲啥？警察讲吼，哎呦，附近拢无目击者啦，啊，不过伊会去找看嘛，敢有监视器？啊，若是有监视器吼，看会使找到把我撞到的人袂？监视器？叔叔，你莫替伊烦恼啦。啊，即摆台湾哦，警察就有效率员呢，足紧就使找到啥物人甲伊弄掉啦。啊，不过即摆想起来，啊，因总录着人啊，哪会无小听我看一下，啊，就做走，真正足过分啊。迄个时阵是因为紧张，嘛阁有石头当惊，啊，不过，啥物紧张啊？你在讲啥？我讲啥？我是讲，你真正是予人紧张嘞。迄个时阵，若无人替你敲电话予伊就，你即摆是要安怎啦？我嘛毋知遐尼啊严重啊！啊，我本来吼去弄着的时阵，我阁会当爬起来行路。啊，我阁本来是讲要行去买一个新的蛋糕，啊，哪知影行无几步，啊，就阁跌落啊！啊，跌落了。我搁要爬起来时阵，脚甲手都拢无力啊！你就是安尼啊，含慢啦，啥物拢做袂好。有啦，啊，我这含慢就是生成的啦，无法度改啊。啊，好佳哉吼，你是我亲生的啦，啊无我该烦恼你讲去用骗去。你好是，我若歹去骗啊，都袂歹啊，谁敢骗我？奇怪，你的手哪愈来愈烧啊？唔对啊，你发烧啊！医生！你哪出来啊？阿贤啊，时间到，袂当入去看呀、啊！你看啦，就甲恁讲，我甲赶紧的，贴什么签？探病的时间都过啊！啊，你点点啦，你若无讲话，无人讲你下狗。我好啊啦，莫吵，这是病因的。叔叔啊，你拄才入去吼，敢有看到恁村头伊啊？伊即摆状况是安怎？你紧甲阮讲啊！伊拄才发烧啊啦，医生正在替伊检查。哪会发烧啊？可能是手术了后空嘴感染，嘛毋知是安怎，就发烧啊啦。安尼空嘴感染，安尼较危险啊？当然嘛危险。我有听人讲哦，迄切碎的空嘴若是感染哦，无拄好是死人呢。阿芬啊，你若继续安尼做口业，你唔惊去地甲水就互人刮掉？好啦，我莫讲话。袂啦，你迄姓名哦，讲阮村头啊，绝对无代志。我这查某囝都是安尼啦，伊都常常后尾安尼甲伊老母啊吓惊啦，这是足不好的啦。对啦，阿瑞，
你无烦恼。啊，拄只签字落有写，伊讲春桃姐一定会过这关啊。啊，咱莫想遐济啊，一定会无问题啦。春桃啊，阿母知影吼，你伫内底吼足辛苦的，啊，无论安怎，你一定要坚强哦。啊，你若度过这个难关哦，你后摆都无风无影。啊，后摆就会当老好命，啊，你放心哦，阿母哦会甲你做伴，啊，你袂孤单哦。然后阿母啊，甲你同齐好，啊，若是靠，互阿母来靠着好啊，好无？你爱坚强哦，村头爱坚强哦，爱坚强哦。天公伯啊，我求你啊，若是要靠。靠我一个人就好啊，放船头耍。请问谁是小船头的家属？我是小船头的妈妈啦。啊，医生啊，啊，即摆阮查某囝安尼，人咧发烧，啊，到底是有严重无哈？代志是安尼啦，我拄只有甲做检查，我发现哦，他的肝脏哦，有某部分有组织坏死，合并哦。胆道的损伤，以及胆汁的渗透，所以才引起感染的现象。你讲，意思是讲伊会打结啊？你讲啥我听无？今日你少年来倒听一下啦。医生，请问，安尼是要安怎治疗？敢会开刀？暂时是免开刀啦。你放心啦，我甲病人哦注一寡抗生素啦，而且我咪观察病人的状况啦。只不过我今嘛是较烦恼是讲哦，伊的肝唔知会继续恶化落去。如果若是阁继续恶化落去，会影响到肝的功能，甚至会肝昏迷啊！肝昏迷是安怎？如果是安尼的话，咱都要替病人进行肝脏移植手术。啊！爱换肝？你的意思是讲，阮村头啊，爱换肝哦？是啊，这是上歹的打算。我希望恁家属哦，会使做好心理准备。爱换肝哦？啊，拄才迄签诗，毋是讲村头无代志。医生，请问，若真正要换肝，我应该安怎做？我有听讲，肝脏移植手术最进步诶，嘛会当活体移植。你讲诶无毋对，除了咱排队哦，当然捐赠以外，其实恁家属哦，嘛会使活体捐赠啦，直接将恁诶肝哦捐来恁诶亲人。确定啊吼，我叫护理师吼，甲恁哦稍微解释一下。我就先安尼啦吼，我先来过。哎呦，我这寸头啊！哎呦，你是要我这做阿母的对心肝是无啦？寸头，赞，哈哈，是台湾这传统的古早味啊，我上解。小杨啊，别徛在遐啦，来，坐来跟我坐一下。王大叔，不要紧啦，哎，你坐你家，我徛在遮等你就好啦，哈。坐落来啦，我咧食物件吼，你坐遐敢那蒙神咧，我来坐落啦，哎，坐来坐来，哈，王大叔，多谢你，小杰，别过来寻我，好，是啦是啦，好，小杨啊，咱唔免遐尼升温啦，既然来到遮吼，较随意咧。对啊，王大叔，多谢你啊！你我就不客气啊！哎，免客气啦。其实我最爱吃啊！大家多谢多谢多谢！哎，跟着跟着。小杨啊，你较早应该常常跟林董事长做伙食物件吼。对啊，
恁俩做伙食物件，做伙开讲啊。看起来恁两个关系袂歹嘛，吼、哦。是讲伊个性，原本就较随和啊，甲啥物人拢会斗阵的啊。我甲你讲，阮两个感情哦，甲别人就无同款。阮两个人感情。我意思是讲吼，我替阮董事长开车十几年啊，感情当然是甲比别人吼特别好啦，甲别人无同啦。哦，啊是安怎无同？啊，阮两个人的感情哦，袂输敢那兄弟啊同款啊。我的意思是讲哦。是我哦，把阮董事长当作兄弟共款啦。啊，阮董事长身份遐尼高贵、遐尼尊贵的人，哪有可能跟我做兄弟？哼，我家己想的啊。王董事啊，伊当作无听到啦，当作无听到。哎，我感觉真奇怪的是，啊，恁董事长还是走去倒？我安怎想拢想无呢？伊哪会汹汹离开呢？伊一向甲家庭看作比伊的性命搁较重要，哪有可能就安尼离家出走，不顾离别？我咧想来想去哦，就敢若一个可能尔，迄就是伊会有弟弟。哼，王董事，我嘛唔知影。伊想起来，伊家己是啥啊？对吧？我真正唔知影。你是真正唔知影，是假唔知啊？既然恁两个关系无同款，我相信你应该知影伊真侪秘密才对。哈哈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司机尔，阮董事长哪有可能甲我讲遐尼济啊，对吧？我甲伊熟识真久啊，我嘛真了解伊的个性。伊惜情，对伊信任的人啊，伊绝对袂温慢。你替伊开车开十外年啊，安尼看起来伊一定真信任你，一定。会甲你讲真侪伊的代志，可能嘛包括着伊家己的身份，对吗？啊，若是讲安尼哦，你就应该去问孙董事长才对啊。啊，伊甲阮董事长两个人是翁仔某，阮董事长若是有啥物秘密哦，一定先甲伊讲的啊，对不？啊，阮孙董事长拢唔知影，我一个小小的司机，哪有可能知影啦？哈哈。你无戆嘛？啊，王董事，我嘛确实是无巧啦，啊，阮董事长嘛知影我无巧啊，所以伊今仔无可能甲代志甲我讲啊。就算伊敢甲我讲，我嘛唔敢听，我若听听的时候讲到闹风气是变安怎，对无？我真好奇啊，林董事长失去记忆之前，到底是啥物款的人？王董事啊，你看董事长哦，个性这么好，所以我相信哦，伊伫失去记忆之前哦，一定嘛是做好的人啊。我是讲王董事啊，你若这么有闲哦，要管阮董事长因家的家内事，你也无爱好我关心一下恁查某囝啊。啊，阮天宇是都无好啊，伊一直拢真乖啊。伊是真乖无唔对啊，啊，不过我嘛怪怪的。伊那一下要甲阮董事长的大汉后生团圆来，啊，佫佫宣布讲要甲伊订婚，啊，一下佫讲伊要甲新郎换做阮董事长的细汉后生啊。咁袂安尼，感觉无好，安尼团聚无好听的。你讲啥？阮天意要换新郎。乱来！这个团聚会敢会听？
爸，卖给我，我不能这么想不开的查某囝。啊，我透早的时阵根本就要跟你讲啊，是你去要出门的，所以我才无讲的啊。你若真正想要跟我讲，你应叫我卖出去啊。这就表示你家己嘛心虚，所以你唔敢跟我讲，对不？王当叔，卖怪天意啦，伊嘛唔是挑工要阮骂你的。搁再讲这件代志，确实需要一段时间我来解释。哼，囡仔人唔捌代志就煞，你做人是大个呢，哪会用得了乱呢？其实我也安尼做，嘛只是想要个代志，会当圆满解决啦。哼，安尼算是什么圆满啊？啊，你和阮天宇先甲哥哥订婚，然后煞阁要甲弟弟结婚，我若让这一款代志发生哦，安尼大家会认为讲我王政府的查某囝是一个三心两意、清清菜菜的查某囡仔呢？代志变到安尼，嘛是天宇后来才发现伊爱人是志凯啊。所以你得换新郎，啊！你应该先把问题根源找出来，唔才对。请问爷，现在啊，阮天宇一开始唔是甲志凯交往啊？那是一开始就甲志凯，那呢一切都无问题的嘛。爸，你莫怪阿姨啦，是我家己一开始无清楚家己的心意。那呢，你得先母清楚了后，才宣布订婚啊。谁都要赶遐尼赶紧办结婚，无恁是咧赶啥？我孙当署长啊，你当初提议要甲阮结做亲家，我嘛真赞成。阁安怎讲，咱两家人的交情遐尼好，你这两个后生嘛拢真优秀，而且志凯甲阮天宇，阁是大学的同学。我本来嘛想讲，咱两家人若是用结做亲家，遐嘛是真好个代志啊。所以我嘛真希望安尼啊。所以我真信任你，就算是福星失踪遐尼久，予你代理当署长来管理公司，我是恒大的股东，我嘛无异议啊。一路消停恁林家，当然嘛包括你在内。结果你煞是安尼，乌白处理阮查某囝的婚事。王当署，咱是会当继续好好讨论，看这续落来婚事是要安怎办才好啊。阿姐，有啥物代志，就来和我讲。我即逝回来啊，总算发现我唔对啊。事实证明，你根本就无做董事长的能力嘛。王董事，天宇结婚的代志，跟我管理公司这是两回事。我希望你莫甲伊母做伙。讲是两回事。你不是一直讲，想娶到天宇，就等于是恒大未来接班人，哥。你即马是安怎？你想要挑战和我拍看面是吗？看得出来，你的能力还无到位，连你家己的后生都无法度认同你的做法，你连家内事拢处理袂好势。是要安怎管理一间大公司嘞？这嘛无怪啦。你结婚二十多年来，无接触过公司的代志，雄雄和你管理公司，你会乱，这嘛是真正常的代志。阿姐，阮妈为着要管理公司，真过来。有一挂代志啊，唔是干那靠骨力就用的嘞。咱就讲这个 BOT 案就好啊，哦。伊把恒大大部分的资产拢摕去抵押，规个恒大集团的经营，敢讲袂去受到影响是？绝对无问题 ，BOT 这个 case 一定做会成。结果会安怎，还阁唔知影咧。我感觉你对这个风险评估做了无够嘞，阿姐，你安尼讲无公平啊！当初要做 BOT 案的时阵，一开始无顺利，甚至要流标，是阮妈想办法
去说服德标永旺，跟咱公司合作，才有法度摕到 BOT 的主导权。是啊，爸，阿姨确实足有能力的，而且公司内面嘛足多人在甲伊学落的哦。哼，世界拢是真牛婆的少年，这无法度代表啥哦。阮妈接任董事长以后，到即卖为止已经顺利完成公司今年的营运目标。甚至跟下游的厂商联名合作，开发新的品牌 Footer 出售啊。到今麦为止，短短的时间内底，已经顺利得到市占的21%，网络还佮有实体店面，同时去卖。对一个新的品牌来讲，这已足无简单，甚至是无可能的代志。阿姐，敢讲这个无法度证明阮妈能力，还佮有人讲。林志凯，我一直叫是，你无想要管公司的代志，想袂到你对公司经营规划这么了解。你确实有做事业的天分，是我这做哥哥的看轻你的能力。不过志凯因对出错啊代志这么了解，那是因为这是以前女朋友负责的专案。哦，以前女朋友。王董事，这无重要，伊已经分手啊。你敢要搁咧爱？无爱伊，就无可能讲着要结婚。林志前，你敢要检讨两句啊？你即马是伫叫我做 A 角就对啊。敢讲这拢是因为你，因才会分手的啊？安尼硬手过来感情，敢有意义？你若无爱之前，会用的啊，解除婚约就好啊嘛。你用另外搁找一个适合的对象啊。是安怎？你要叫一个无爱你的人来爱你啦？因为我干那介意志凯啊，除了志凯，啥物人我拢无爱嫁啦。也毋过人对你根本就无意思嘛。你是我王政府唯一的宝贝查某囝，嘛是一个千金大小姐。你敢有必要安尼委屈家己去嫁予伊？我跟你讲，你得到伊的人，也毋过你得袂到伊的心，像一段婚姻，根本就是一个悲剧嘛。你用个戆个，也毋过我这个做爸爸的人，明我看你做出这种戆代志。爸，除了志凯，啥物人我都无爱嫁，那无我至少我莫嫁啊。好，安尼就莫嫁，我王志伟能娶你一世人。爸。别再讲啊！这件代志就先安尼办啦。要做我王政府的囝婿的查甫人哦，真多嘞，无一定在为恁两个兄弟敬。嗯。王大叔，王大叔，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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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董事长，想袂到你用心计较，佮牺牲两个后生的幸福，到最后。说什么都无得着，哥，妈已经足操烦啦，就莫阁讲啊。这是家己做得来，哪样怪我？阿姨，我爸爸即个敢若真个足受气的，若是伊无答应我甲志凯结婚，那呢我是要哪做？那呢就照阿姐讲的，我伊照顾你一世人。林志贤。你现在什么态度？你超工的跟我做对是无？我上亲爱的妈妈，我即马干那是唔听你的话。我若真正超过伊要甲你做对，你就绝对唔那是偷听尔。你即马是伊上疼惜的后生，好好安待。我就是外远，想外。阿姨，你一定要跟我斗相共。
志凯，你感觉这件代志应该安怎处理好？现在什么都不适合做，等阿姐不遐尔气的时阵才阁讲。像我的水平，唔知大家解决到什么基本。若是无其他的问题，我就先离开啊。啊，恁一个一个拢不爱讲话，安尼哦，让人足无得喘气的呢。好啦，我家己吵起，我家己叫，我来管我温寸头啊。我哇，安尼唔对唔对啦！阿瑞，拄只护理师傅讲啊，迄上楼的人哦，袂当管，会危险啦！你听真歹啦，危险啦！对啦，俺就讲哦，超过55岁以上无考虑啊，你上楼的啦，万一连你一条人命啊拢赔给袂，安尼唔多害啊！阿瑞。不用烦恼，我身体健康，还未过55岁，我的肝会当好寸头。多谢护理师，你讲你拢无伫听。啊，吴等生一来才会当管肝，啊，你也不是寸头的相啊。相公，我不是的相啊，哈！你又马上跟我去离婚啊？然后我跟寸头去办登记，我就是的翁啊。相公，我袂用管的，哈！啊，对，啊，安尼就好啊。如意阿苗兄甲春桃姐若是结婚啊，因两个吼就是上亲上亲的亲人啊。到时阵吼，唔那是管啦，阿苗兄要管啥物，互春桃姐啊，拢会用起啦。阿苗啊，你真是甘愿为阮春桃啊做这款代志哦？如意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是我对不起春桃。叔叔，等下哦，病房会用入面时阵哦，你就要跟伊讲，伊赞成恁妈妈跟我离婚哦，啊。咱真正要离婚，一定爱离。啊，不过啥？你到今嘛，还阁无赞成阿芬来跟阿苗离婚，还阁无同意阮春桃跟阿苗结婚。现在到今嘛，我要跟你做吧。我已经不是当真是那个鬼刚抱养娃娃的小女孩啊！就算爸爸妈妈无法度一边一个牵我的手，是要安怎？我已经无需要啊！好，李道理，为着因两个。我讲是阿母，阿哥根本都袂规工真正相处过，比外手人更加相处亲吻人。过去再好你，你甲我点起啦！你若安尼讲就对啊啦，你若是安尼讲吼，就表示讲你这查某囡仔可有淡薄仔良心啦，无安慰阮寸头吼，这么疼呢？爸，你放心，我等下入去会甲伊讲，我祝福恁结婚。其实嘛，无一定爱苗离婚才会当叫春桃啊。啊，春桃唔是有三个哥哥，还佫有外甥啊。你是讲啥物啊？哈？
村头对你还不够好啊？伊安尼辛辛苦苦，面一碗一碗安尼卡，是为着伊阿兄吗？啊？是为着叔叔，是为着我呢？好啦，你莫这么歹啊，我惊。今仔日你看安怎？我甲村头用钢结挂，以后真正就是同甘共苦。给你混啊！好啦，干嘛？干嘛？啊，你就好诶呢，阿如意，你放心啦，不免烦恼啊，哈。老妹啊，你的宝贝哦，宝贝这摆哦，爱会顺利哦。这是恁新的身份证，你看卖一下。这摆是真正你啊！我今嘛又孤单一个人啊。春桃，咱两个人哦。会当光明正大做伙啊！拜托姐，好不好？你敢会当卖这样欢喜啊？无你嘛小过我这个前辈感受，你无欢喜的，即马搁较郁准啊！你是伫无欢喜啥？这个位哦，你占遮久啊，早就应该换村头啊！歹势，借问姐，我听人讲哦，即马会使申请去别位办结婚登记，感谢谢。无啦，我目眶无红啦，是你看花去无啦。阿母，阿母，我唔是甲苗儿讲，阿麦甲你讲。哎呦，啊你人都已经大呀，我这做阿母哪有可能无来甲你看啦？我错去，啊你即马感觉安怎？你是安怎那甲你家己母甲安尼啦？你较早连感冒都足少咧感冒的人，啊！你即摆是安那？是想要甲健保卡一摆用啊到本哟？对啦，啊，既然咧健保的钱拢大把，啊，无用嘛是偷济啊，啊，我着做一届吼，甲伊用掉。你看啊，咱赚着。哎呦，啊，平常时头壳都无遐尼精光，啊，即摆哪遐老酸啦？你这不要算好无？开面店，厝边头尾厝里那是有困难的，来面店吃面，伊根本拢会超工，无爱收钱，几个月算落来也要赚偌济钱啊！唉，啊，阮村头吼都较袂晓算数啦，啊，无后摆哦，你再替伊算，吼，看你这精吼，应该是袂吃亏啦哈。那袂吃亏，你这是啥啊？自细汉拢甲我抢泡面咧吃。啊！抢泡面就抢泡面嘛，啊，无是安怎？你莫甲我讲，你即下要放啥大卡哦？你这大母人、大母子也是唔通安尼呢？你一个老大人，甲一个囡仔抢泡面食，啊，你搁好意思讲啊？你拢袂感觉见笑哦？我啊好，这是几啊？春桃啊！安怎？不要紧，我只想。这久我太太两个打嘴鼓啊，感觉恁两个打嘴鼓就好笑的。而且哦，一个这么老啊，一个这么少年，我大概给就你。哎呦，啊你当作我家己欢喜甘愿的哟啦。啊，这只吼，就较早细汉就顾我玩啦，咬到我硬嘴硬齿啦，安尼哦，一句长一句短。好啦，叔叔啊，我改哦，卖个两厘米一包啊，然后。
安怎啦？伊会听哟。可能是吼拄啊开刀好啦，所以吼淡薄仔疼，你小忍耐一下吼，休一下就好啦吼。是啊，伊你好好用呗，唔免想伤济哦。我甲你讲一个好消息，爸甲阮妈已经离婚啦。这个哦，你赞成哦？我当然嘛赞成，我等你看。看您结婚，我会包红包给您哦。阿母，母，苗的，苗要跟我结婚啊？是啊，阿姨本来哦是要来陪伊看你啦，就是因为这件代志，所以才要跟阿芬去户政事务所办离婚啦。等伊来离婚办好，就随叫你登记结婚，吼。着急啦，我搁伫病院呢。哎，就是因为你伫病院，唔知赶紧结婚。哪有人伫病院咧结婚呐？但迄古早人吼，因为破病要冲喜，唔切赶要结婚。哎，反正我不管啦，只要来当救你一条性命，就算我要冲喜，嘛都爱甲冲。阿母，你讲的话是啥物意思啊？啥物？救我一命，我真正要无命。无啦，不是这意思。姨妈的意思是讲，伊你要转运啊哦，吼，啊以后会愈来愈好命。对，好命。对啦，你即个若是过吼，你就好好等你享福。后摆哦，有疼你的翁，啊佫有有好你的查某囝，好好做阿母啊，吼。阿母，我是不是真要无命？无啦，伊，你一定会为了就好，我不准你安尼讲。对啦，憨查某囝，你哪会家己纠缠家己的啦？你敢知影你安尼做，阿母听到我心痛，我唔甘无。阿母啊，就算讲我真正要无命。也袂好紧啦，至少吼，我会当甲苗的结婚，安尼嘛算圆满啦。啊，只是吼，我介个无法度照顾，无法度照顾阿母，无法度照顾叔叔。啊，叔叔，你爱听爸爸的话，啊，你嘛爱替我好好照顾姨妈。我不爱听我讲啊！你话就好，我不准伊离开。叔叔啊，虽然你拢一直叫我姨，啊，不过在我心内，你早就是我家己的亲生仔囝。我知影，伊就疼我。你给他讲掉。我不准你，他讲迄番无结条的话。假如你这做查某囡仔比我这个阿母较先走，我一定走去阎罗王遐甲你告，告讲你不好。真的，你一定要加油，听着无？绝对袂当放弃啊！你就无简单要嫁翁，要幸福，要好命。你还坚持落去，啊！你若坚持哦，后摆就是你的啊！有听着无？自从姐夫离开以后啊，阿姐就愈来愈固执，路愈行愈偏啦，唔知要哪靠近伊才好啊。我听讲，这个王董事真无满意如今去做代志的方式，刚才要召开临时董事会。开董事会，伊要创啥？啊，召开董事会会当做啥物代志？那不是要讨论公司最近有啥物重大的投资案，就是要更换董事长。什么王董事长？敢讲这王董事
嘛想要争取恒大经营权。我认为有这个可能。卖讲这个王董事想要争取啦，几乎的股份也卖算啊。我甲阿姊甲四个囡仔股份加加起来，嘛比伊寡济啊。可能是因为公司即卖要上市啊，有一寡大股东必须释放股份。我听讲这个王董事很会炒股，第一业界，伊的人脉嘛真好。我是惊伊要去吸收遐小股东的散股来支持伊。那是可以顺利吸收遐散股，佮利用关系煽动其他股东来对付咱，确实真麻烦。是啊，所以不管安怎，咱一定要做好准备。嗯，江立伟，爸，妈来啊！啊，来得多好，家姐。这个焕然已经有甲我讲过啊，王董事对我代志，听讲伊要做 BOT 的招商顾问。主要想在做调离，让王董事回来处理王林两家联营的代志。你的意思是，阿哥一意孤行，一点影响到公司的经营，所以才甲王董事找回来。毕竟伊是天爷爸爸，伊家己查某囝的婚礼，伊上有立场去处理、去了解。是啦，这季前啊，跟王天宇订婚的消息拢已宣布啊，临时换新郎，这对咱公司来讲嘛真歹看，这样代志确实要好好处理。焕然，你敢知影你这边请回来的，不是一只狗，是一匹狼。而且这个王董是不是这么简单就敢打发的人？你若是无准备好势，恐惊是引狼入室，请神容易送神难。有华的意思是讲，王董事若是想要召开临时董事会，可能要求改选董事长。敢讲你认为无可能？王董事是大股东，伊当然有权利安尼做。就算讲即个无转来，以后改若是有即款想法，咱也是无法度改做起。这就是一个时机的问题。假使讲伊毋是即马转来，伊就毋知影如今正在做代志。伊就无理由要换董事长啊！要毋过，若是现任董事长以经营公司的方向，佮有领导的作风，无法度让股东满意，就提出检讨的必要。焕然，你即马是咧讲你阿哥的歹话是？我一向拢是公私分明，徛伫公司的立场咧设想。咱即马拢是一家人，就爱共心，爱甲这王董事安排好势。卡边到时阵哦，叫伊反咬一口。焕然，这个王董事长是甚么款的啦？在私生活方面，听人讲伊真风流，感情上有真侪桃花。也毋过做生意，伊确实真有交际手腕，对招商嘛真有一套。即个请伊转来，主要嘛是想要请教伊这方面的代志。那安尼真好，替妈妈有意见吗？你要请伊食饭创啥啦？啊，多谢焕然，不是讲这人真风流，桃花真多。我甲伊见面是为着要建立关系。伊即个负责 BOT 的招商顾问，我代表永旺，我请伊食饭嘛是应该。要代表永旺嘛，无需要你家己去啊，叫阿旺去就好啊。阿旺对 BOT 的业务并无清楚，伊要安怎做代志？我来讲。考试公告时阵，我若是替恒大提供几句好话，暗打伊情绪，无定着，伊就无想要争取做恒大董事长的位置啊。那是恒大代志，就更加无需要麻烦你啊！你管他这要创啥啦？恒大上车董事长确实是跟我无关系，要毋过焕然是股东，我即个做妈妈的，应该去关心一下才对。无什么代志，我先走。啊，好爽！嗯，来，手啊，这。如果啊，这手啊，这要跟王董事吃饭，我感觉安尼无好啊。你嘛是安尼想哦？是啊，而且这个焕然讲啊真保守，
这王董是唔老风流，怪拈花惹草。我听讲伊进前有一个老情人叫妮娜，这代志哦，叫伊某知影。结果大某甲小三伫咧路边冤家，啊不，我大家拢知影。叫这王董事，叫伊太太爱移民美国。有种代志？那这代志真实嘞？那这王政府就唔是风流哦，是下流啊呢？像我咱这样戆啊，要请这种人吃饭，若是到时阵，伊对无礼貌，对乌白来，安尼是要……哎，这邱阿姐哦，还是叫伊吃豆腐啊，到这唔甘的。我安尼如果，我咧陪伊去吃饭，啊送伊回来，做一个护花使者，啊大家拢免烦恼啊。免啦，其实叫法人去就好啊。后生保护妈妈本来就应该嘛。嘛是啦，叫法人去，我你今麦打电话给你。啊。你来啊！来来，你们慢慢来讲，好。真的，来，你看，这佩偶兰啊，已经空啊。明仔哦，户政事所的人来哦，你的名就会当写入去啊。所以，改这个面顶。小坏苗，忘不掉。小村头，你才是我阿苗，这是人真正的保护。我等一天，一定带出去。是我对不起你，害你等这么久。我早就应该带你入门，做我的看守啊。苗啊，就算讲咱无结婚，笑嘛是拢一直牵做伙啊。苗啊，你手真正足温暖。我真感谢你，在我身躯边，手牵手，走人生这条路。以前咱行到顶，阿唔过要，以后嘛是行到顶。你放心，你的手，我绝对袂放开。哎，我真正足幸福，真正幸福的人是我，一个修行的人，想袂到会通拄到这么好的查某囡仔，会通陪我行人生这条路。因为我个记得，咱做伙迄天。我问你的时阵，我就是你袂睬我，我选无同条路行，啊，原来你伫我后边。我阁记你时阵，我一直甲你撸，撸讲，我就想要听迄句做查某囡仔。拢就想要听到的话，一直都叫你去讲一摆。我介意你。你去讲一摆。我介意你。
知影我还蛮讲话，惠弟哦，只要你点头，我就替你把这卡手指挂起来。明仔载啊，身份证我给查来，户政事务所的人来办登记，咱就是翁仔某啊。啊！你讲三两句话，我就答应你。啊，安尼我呢就吃亏的。你不是听你讲，吃亏就是占便宜。过一届，我无想要吃亏啊。你无想要嫁我？娘的，你是为着要救我，才要把我出来对不？哎呦，春桃啊，你莫安尼乌白想啦，人家娘的哦，本来就足想要娶你的啊啦。春桃，咱不是拢讲好啊，叔叔回来咱就结婚，还叫叔叔留一个愿望给咱。叔叔无甲伊讲哦，伊嘛真祝福咱两个人呢。我知影叔叔答应啊，啊，不过即卖是我不答应。啊，是为什么啊？我对我都是不爱了，你莫问为什么。春桃，你是在怨我对不？你不是讲人生不知是明仔载先到？还是意外先来，这摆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害你吃苦，害你等这久，但是你别生气，我保证，我以后会加倍对你好。对啦，春桃啊，啊，他今物拢什么时间啊？啊，你还搁咧客气，你这摆吼。无嫁阿苗绝对袂用的啦，我就是袂嫁啦。哦，你这个囡仔是安怎啦？你是要叫阿母的心肝安怎疼啊？你才会甘愿来这不好啦？你若无嫁阿苗，万不将因老去关关阿苗，我是要哪管好你？烦恼我是无，你惊讲我甲官关好你了后会出代志。可是你真正甲官关好我，啊害你有三刀两块，安尼要安怎？哎呦，五寸土的也袂啦！那你去想看卖，阿苗是一个查甫人呢，啊平常时身体阁这么好，会有代志无问题啦，吼。你来说无问题，那护理师讲，这手术是真足大的风险的。就算讲有风险哦，我嘛唔惊啦，我叫你好起来。你唔惊，啊唔过我惊，我惊万一有啥物三头两底，你叔叔会无爸爸，你叔叔要安那？阿公叔叔，还阁可能去阿婆那照顾。哎呀，阿今妈拢已经什么时阵啊？你还阁要烦恼叔叔？叔叔的代志啊，你唔免烦恼。啊我咧，身体真勇健，我几块肉无要紧啊。像医生讲过啊，这肝脏哦，看掉以后，家己会生得来，袂去影响到以后的生活啦，哈。天嘛，很辛苦。你是又搁要跟我讲啥？妈妈跟你讲啦，
春桃伊啊，若是甲恁爸爸结婚了，啊，伊迄厝啊，甲迄面店啊，恁爸爸嘛结婚的。还有安怎？你搁怎搁想好？啊，你是恁爸的查某囝啊，啊，春桃伊若是去啊，遐财产拢是你的。你好阿妹，伊袂死。啊，总是有万一嘛。伊到底倒一点对不起你？你有倒一个面，要来算计伊钱？那是当做大事了，想歹做啦。你俩准妈妈天生就敢来算计了，还是因为你吼还阁细汉啊，啊唔知人活伫世间上哦，钱有偌重要。你妈听过一句话哦，啊一分钱会当变成一个英雄好汉。这个道理，我讲我唔知影，我就是安尼大汉的啊。叔叔啊，啊你是咧怪妈妈，细汉的时阵就带你安尼四界流浪，害你吃苦。无唔对，所以你放心，我知影钱有偌重要。我对我家己毛手抓过，我一世人绝对无可能活到像种乞丐咁款。靠别人的本，我绝对会爬去你迄个上悬的所在，拼性命过荣华富贵生活。好啦好啦，啊你若爬去的时阵吼，莫袂见妈妈就好啊啦哈。啊安怎？啊手指有刮起来无？啊春桃一定足欢喜的吼，哦一定足欢喜的啦。啊！伊拢做半世人的烂姑婆，总算人要娶啊！春桃无答应。啊？哪会无答应？伊毋是一直足希望嫁予你的。啊！啊！你还搁咧问，拢嘛是因为你。安怎？今嘛春桃啊吼，就是咧烦恼讲，阿喵的若是甲官关予伊，唔拄好两个人拢安怎，你会无人照顾？伊爱阿喵吼，看你出嫁，我替你鉴定看恁翁吼，到底是有好啊无好。爸，你著安尼予伊记住啦。啊，恁若遐尼无路用，应该坚持到底啊。啊，伊春桃伊即摆咧艰苦，我无想要甲伊勉强啊。哎，即摆是要安怎？怪来怪去，拢怪迄个乌白开车的人。若毋是伊开车弄着阮春桃啊，阮春桃嘛没有性命危险，咱嘛毋免伫遮咧烦恼。对啦，阿明，你敢有迄边警察的电话哈？我一定要甲迄个人送出来吼，甲伊押来跪咧阮春桃啊面头前，甲吓死咧，煞落我要甲告，搁甲伊头毛生煞无？有啦有啦，警察电话我有留啦，我等你哦，咱走一条派出所，好不？哦，你毋免去啊，迄个人讲。有来看过伊啊？嗯，有来看过啊。嗯，你来知啦。哦，就这包钱啊，伫咧伊的病房门口看到的，可能是有人转甲留落来。明白，一定是迄个弄着人的哦，心虚想要补偿。至少伊有心，安尼就表示伊毋是啥物歹人。我不管伊啥物好人还是歹人啊，反正哦，伊弄着阮村头都毋是人啦。请慢用。谢谢。慧然，其实妈家己人来对应的啊，你上班这么忝着，下班都爱伫厝里休困。别紧啦，妈，你要找王董事讨论 BOT 的代志，嘛算是公事，我嘛应该爱来。而且你用宣证哦，才拄好淡薄啊，阿你等下哦，别恁受罪呢。放心，妈会好好照顾家己，莫烦恼。我拄转来尔啦，哎，自由啊，当然自由啊。哦，我偌久无吸着这么自由的空气啊，有够怀念的。安尼啦，无等我这两天无闲耍嘞吼。请慢用。
洪当叔，请。好。洪当叔，甲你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阮妈，伊就是永旺集团的 CEO。洪当叔你好，我叫廖秀婉。你好，我是王建虎。我看法人是做将才，而且能力阁遮尼好，我阁咧想讲，到底是欲安怎才生得出遮尼优秀的后生？即马看到秀华小姐，我总算知影是安怎，真荣幸能甲你熟识。多谢王董所好咯，王焕然确实是真敖，阿那袂奈想到要请教你一个遮有经验企业家。哎呀，莫安尼讲啦，做生意的经验哦。咁就是敢若用钱甲时间来换，哈、哦！我相信范连教我这个会所，一定会比我佫较有成就的。妈，卖互王大叔徛伤久了，王大叔，请坐。啊，王大叔，请坐啦。你一直徛咧，我会感觉我招待不周，毕竟今仔是我做东，来坐。啥物咧招待不周咧？难道是我较歹势呢？和你这么水的小姐陪我来喝茶，哎，秀华小姐，来，请饮茶。多谢。秀华小姐，我到今嘛，阁无多人相信，你竟然有犯人这么大汉的后生。你看起来哦，根本就亲像还未结婚的小姐呢。王董事长确实是真好讲话，你的赞美，让阮查某人听了足欢喜。生理上的传言哦，听听下就好啦。一句话若是经过第二个人的嘴哦，迄个就敢若是真的；啊，若是经过第三人的嘴，迄个就变成是真的啊。这确实是。我一向。是真尊重女性的人，那是我的作风，做人处事较西游派啦，啊！啊，咱台湾的人哦，那真正是做个大惊小怪啊。若是看到查甫人甲查某的做伙咧食饭，因就讲因有暧昧；啊，若是做伙去看电影，就讲因是有私情。佮较歹讲哦，明明敢若是伫个饭店约咧讲生理。啊，传出去就变作是咧开房间啊！哎，即卖的人哦，手机啊拢会晓录影，全民拢是记者。凊彩一段影片，添一下油，加一下醋来，就变作是新闻啊！专咧骗遐不晓思考的盲人，您讲对吧？王董事讲咧无唔对，所以讲第一节。科技这么进步的时代，咱讲话拢要特别注意，才免去伤害到别人，伤害到家己。是啦是啦，秀华小姐，你这后生想法真正周全周全。王董事，这次邀请你，嘛是希望 BOT 的进行会当准备周全，所以。想要邀请你做 BOT 的招商顾问，唔知你是不是肯和阮这个顶住？莫安尼讲啦，我当然嘛愿意啊。我是恒大的股东，再讲我当然希望 BOT 也会用成功。啊，若再输，我真介意犯人这个囡仔，我一定好好帮助伊。多谢王董事重情重义收听。也毋过听讲，即马负责 BOT 案的总经理是孙如官呢。是啊，王董事刚受伤问题。我这人讲话哦，袂爱转弯切角啦。大家就事论事，坦白讲，我认为你这个爸爸吼，嘛就是秋月小姐的前男朋友，无啥物本事。恁想看卖咧？伊伫恒大遐尼侪年，嘛无啥物大成就啊。
一个万年的副总诶，敢有才调甲 BOT 案做好？我嘛真想要知影王董事到底有甚么款的本事啊！听讲你伫外口找人一礼拜当换三个，唔知真诶假吼？爸，阿你奶奶，你真无简单，邀请这么有本事的顾问，我总经理哪当无来？这公司啊，啊！既然孙总是要来讲证书，那呢我另讲哦，这个要求啊，小姐出来讲事实，哈。孙总，咱今仔是邀请顾问，要做一个总经理，讲话较有分寸。秋华小姐，不要紧啦，我相信孙总是在讲笑。是啦，我一半是在讲生笑啦，另外一半。是真认真，想要请教王董事，你做生意的撇步啊？唔知哪有法度会当赚这么侪钱，佮有法度买到恒大20几%的股份啊？陈总，做生意吼，我唔是上厉害，也唔过，若讲到投资哦，我就真内行，有一点仔研究。我拢是为未上市的股票，一路炒科技股起家，哈、哦。对股票的操作，我真内行。若想要赚钱，来找我就对了。秋华小姐，你若是想要赚钱，对股票有兴趣，定讲咱两个私底下约一下，好好开讲一下。多谢王董事，来，我敬你。啊。王董事啊，投资股票我嘛真有兴趣诶，我甲秋华就来说多谢，我敬你。王董事，我两个好搭，无啉就无够意思呢。好啊，我好搭。秋华小姐，我今仔真欢喜，跟你熟识，来，先祝咱合作顺利，合作愉快，来。王董事，饮酒应酬啊，是查甫人甲查甫人的代志啦，啊，你唔通为难秋华啦。我当然为难。陈总，你今仔日敢那特别喙干吼？好，安尼我就陪你啉。唔知你的酒量啥款啊？你啉酒醉正常啊，我哪敢醉啊？好，既然安尼啊，用杯仔啉伤费气啊，归气。看你的表情，敢那是去惊着哦？相公，我惊。喂，爸，今日是来讨论公司，不是来拼酒的。我不是来拼酒，我是来拼查甫人的尊严。我敬你。继续。
哎呀！是啊，换歌。袂用的，你袂用死，我袂用犯杀人罪，搁较袂用因为过失致死，被警察抓到。这件代志若是不扛，我唔乃会失去太子爷的地位，搁会失去所有的一切。师尊，你一定要跟我斗相共，绝对袂用害死。吴刚开偌济钱，一定要平安无代志。我唔是医生，是要安怎保证伊绝对袂死？这件代志我已经做尽力处理啊！你若是男子汉，你就应该家己出面去处理啊！我若是用出面，就免拜托你啊！那你即马到底是要安怎解决？所以，还是必须爱你出面。既然你讲咱两爿是领导的使用者，你就讲，迄天是你开我车弄掉伊。所以你即马要把所有的责任拢甩为我遮来，我才袂遐尔戆。把所有的责任拢家己担，到时阵若真正被抓到，我嘛会老实讲，开车的人是你，弄到的人嘛是你。你莫袂记，迄个时阵是你叫我开车离开现场的。你也要莫听啊！平常时你敢有遐尼听话？根本就是你家己嘛想要掉片。好啊，莫再讲啊！我真正就后悔，迄个时阵啊，都应该送伊去病院。但是就袂遐尔严重啊！好，就算我有错，你嘛有责任。即马，咱干来用做伙把代志解决。你有啥物方法？既然你讲咱两条的，是真疼惜你的使用者，那呢，因若是知影开车人是你，因无一定会顾你。你爸妈嘛会替你求情。因看到你，还佮领导互相，佮我提出来钱，伊应该同意和解，这个代志就会安尼解决啦。你还是爱我担，你哪样了在你？这是上简单的办法啦，我答应你，我会用钱去弥补你。阿哥，我以后嘛赶快弥补你。什么意思？总共一句，你一定要替我把这个代志解决。500万够不够？无够信，那呢？1000万，做一个使用者，一世人拢无得赚到1000万，1000万应该有够啊。我试看卖啊！那你就拜托你啊！行，我送你回去。唔免，我想要家己一个人，小小的。希望这件代志到这为止就好啊。青春梦。